那我们雄欢的世界今年非常荣幸可以加入这一班，连续已经跑了4年的这个公益列车，那也许感觉上比较晚搭上这班列车，那我希望以后呢能够更多的机会可以持续的跟我们Syin-Lu这班公益列车持续的奋斗，持续的。 继续走下去，感谢各位。那我同时呢，我也非常非常要提出说明，就是，这次找的这个代言人我个人是非常非常的觉得最世界也不错的。第一个，浦原篮球队曾经是我们 SBL 垫底的球队，可是他持续坚定的努力着，现在已经变成 SBL 3连霸的一级强队。 这正是我们这个Syin-Lu的至亲们可以仿效，而且可以呢励志不断向上的最好的一个标的。同时呢，我在这边要感谢我们另外一位爱心大使，就是我们的夏如芝，我们的芝芝小姐。哇，她真的是最史上最尽责的代言人哦，她已经连续到我们汤姆雄欢的世界啊，自己偷偷的换代币，自己投篮，已经连续超过4次。 出现在我们的汤姆熊的现场，那我们要给我们的芝芝小姐一个掌声鼓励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希望呢，大家可以跟随着我们两组代言人，然后持续的往我们这个爱心的之路慢慢的往前进。同时呢，汤姆熊在这边要推广，就是只要你投篮，我们会把这个投篮机在活动期间的公益的收入，我们。 把这个所得的利润，我们回馈给我们的Syin-Lu基金会，捐给我们的至亲，作为我们Syin-Lu基金会的公益以后最实质的发展。同时，也希望各位响应公益，共同运动。汤姆熊欢乐世界在这边感谢大家的莅临，谢谢大家。很高兴Syin-Lu第4届蓝岛好天天的活动在今天正式的开始了。 非常感谢这一次有汤姆熊娱乐世界一起来参与，而且特别有这么一个公益活动，蓝岛好天天投篮挺公益的活动。其实Syin-Lu成立27年了，我们的服务对象主要都是一些智能障碍者，其实有小小的孩子，也有大大的孩子。我们刚刚讲的至亲就我们的这些大孩子们，其实在我们整个的服务内容里面。 不管他白天是在接受一些教育训练，还是说在我们的庇护工厂工作，甚至有些青年他是在一般的职场去工作，可是不能否认的，其实我们每个人都需要有些休闲的活动，有些娱乐的活动。所以在Syin-Lu，我们也设想了很多的社团，为我们这些至亲朋友们提供出来。我觉得在多年前，我们成立了一个篮球社，篮球社是很受我们青年欢迎的一个社团。 我们也开始招募一些志工朋友，都是一些一般的社会青年。怎么样结合一般志工、社会青年跟我们的志青们，大家一起参与一个体适能的活动？其实借由这样一个活动，让我们的青年们的那个体力各方面又可以交到朋友，又可以体适能上面可以好好的增加起来。那一直到4年前，我们展开了一个蓝岛好天天的这样一个活动。我们觉得总是在社团里面练习，是不是可以把它？ 搬出来，像一个PK赛一样的，我们招募更多的一般社会青年跟我们的至亲们一起融入，让我们的至亲们有机会来参与社会，有机会来融入这个社会。所以我想说，这样一个蓝岛好天的活动，对Syin-Lu来讲，对我们那种想法，觉得说它是多层面的，我们也希望借这个活动，让社会大众也能了解，更招募更多的青年朋友们来一起的参与。 这一次我们非常高兴，当然这样一个活动，说实在，经费上面确实是我们的一个负担，我们也希望结合更多的一些的爱心企业、一些的社会朋友们一起来支持Syin-Lu，让我们的蓝岛好天天可以一届一届的办下去。事实上，每年参与的跨县市的。 高雄、新竹、苗栗、台中都有至亲来参与，我觉得已经是变成我们的至亲们每年非常期待的一个活动。我们希望它可以连连的下去，也希望更多的朋友跟爱心企业可以一起来支持我们。我们也期待这样一个投篮挺公益的活动，可以借由媒体朋友们的报道，让更多的社会人士们一起的来参与我们，来支持我们。 在这边代表Syin-Lu基金会，感谢大家。现场呢，我们要来颁发感谢状给我们的汤姆熊，他的世界。好，来，请大家以掌声哦！也要请现场媒体朋友们，我们稍微停一下，往前面一小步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让媒体朋友们可以帮我们。